刚我和老李下边整泵，泵还没整好，结果还是没来水。今天我买了那么多的秧子，辣椒秧、红那个，茄子秧，西红柿秧，今天说啥都得给它栽上它。刚才吃了一个，吃点饭，到现在没吃饭，我现在翻地去，把地翻了，赶紧把种了。来水就赶紧浇地。这是我买的，好多的瓜秧子。这个是辣椒、西红柿、茄子、辣椒、西红柿秧。我得把这块地翻了它，先翻地。这个菜系整完了，是我累了，我累了，我躺了一会儿，老李就把这些，你看，席全打出来了，现在要打这个席呢。你看，你不该种，白搭了。哎，不行，赶紧种，赶紧种。我今天我结果泵没弄上来，泵不是，泵没修好，又坏了。我们俩先拎水把它栽上头，明天整泵。
下午正好摘菜，哎呀，干啥呢你？茄子，一起茄子，辣椒，哎呀，几期辣椒了？不是种三期辣椒啊？哎呀，大山里，本地姑娘。天快，你看，现在天已经黑了。我们把这个茄子、辣椒。西红柿这边都栽完了，这边栽的是西红柿，这边是茄子和辣椒，这边这几席一二三四五，这五席，这边是全是西红柿，大西红柿和小西红柿，因为泵没有修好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们明天还继续整泵，所以我们拎的水浇的，拎水浇太麻烦了。但是今天买秧子了，我以为今天泵能好呢，把秧子买了，你说不浇不摘不摘不行了，再费事我也得把它摘上啊。老李可累坏了，老李现在就是一桶一桶的拎，来完慢慢再一个一个的阴浇，明天早上还得阴一遍。明天早上咱俩拎。咱俩淋水，那现在那不用那么多水了。啊、哦，阴一下得阴，不阴不行。阴一下行了，不用那么多水了。嗯，早早的把泵拽上了，还得重新弄泵去。这。啊。行了，浇完了，能活呀？连成这样啊、哦？不知道能不能活，能活就活，不能活就拉倒吧，无所谓的事儿，能活就活呗。走走走，快走走，走吧，走走走走。